一、二、三，深情的你，含情也带泪，花开上水一暝。我无怨天，将我交予你，我求你心心相随。我一生愿对不起，烧火莲喷过日子。我一生总有一过期，因为爱你无犹豫。二三，情无三日心，可比万长青。我有坚定的心意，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不知你敢会离开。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今天呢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是林秀琪和叶若凡的新歌。来，咱看，来个歌谱又后来花开迄一暝那我们看歌谱呢，花开比一眠，这个比呢台语就是迄一暝花开迄一暝，那就是那一个晚上了花开的那一个晚上来，这首歌呢是2025年6月18日的首播这个才半年多了这是升 C 大调的歌曲，3/4拍子，大家有看到吗？3/4拍子，这是个华尔兹节奏的歌曲一个小节只有3拍，我怎么知道是3拍？你看这里写3，上面写3，下面写4，有没有就像数学的3/4一样，但是我们念的时候从楼上念下来，上面的3就是告诉我们一个小节有3拍那既然一个小节有3拍，那就是华尔兹的节奏嘛，蹦恰恰蹦恰恰下面这个4呢是说4分音符当做一拍，好，一分钟呢有4分之音符呢有82个就是有82拍了所以这就是它的速度它的速度1分钟要唱82拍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是施国仁老师这个施国仁老师好棒他应该是有一个团队在做了在经常做好听的好唱的歌曲，让大家来传唱，真的很棒。来，今天就介绍这首林秀琪和叶若凡的歌曲《花开迄一暝》，和大家来，我们来看第一行歌谱的深情的你，含情也带泪。深空语口话是什么？要闭口音。这个字呢，我们在读完这个字的时候，嘴唇上下嘴唇是闭着的我这里提醒了，写了个闭，有没有？深，来大家念念看，深情，深情你。含泪也带含情也带泪，含来念念看，含也是要闭所以以此类推，我空口话的这个字呢，只要是我的台语歌的歌谱我歌词被我空语口话，那个字都是要念台语的都是要念闭口音的花开上水迄一暝嗦嗦啦嗦嗦咪瑞瑞咪咪瑞哆爱。来嗦嗦啦嗦嗦咪，这个轻轻这个拉嗦的有2个音你这个一字呢，前短后长，拉嗦哆嗦啦嗦嗦咪，嗦嗦啦嗦嗦咪，轻轻你瑞瑞咪咪瑞哆瑞，前半拍瑞，后半拍瑞咪，然后再来呢。半拍咪瑞哆瑞咪咪瑞哆，所以瑞咪2条线，脚底下2条线，那就是表示速度要比较快，对不对？瑞咪咪瑞哆，含情也带泪，含情也带泪，从头，深情的你，含情也带泪，那哆哆。哆瑞哆啦嗦二停，啦哆哆哆瑞哆啦嗦二停，花开上水迄一暝水虽然有2个音哆跟瑞，可是脚底下2条线，那就是比较快。每一个字每一个音只有1/4拍，哆瑞哆瑞它只有半拍，一个1/4，2个2/4，所以其实就是一半花开上水。
回归上水水水有2个音，迄真咪咪，我们有一个滑音，从咪嗦咪嗦，要从咪滑下来了，回归上水迄真咪。同学问我说：“老师，你那个咪那么低，你怎么唱得下去？”同学，我也唱不下去啦啊！但是你有听到我唱，对不对？为什么？因为这个地方呢，你要肚子跟着。就是肚子要用力，肚子要用力往外面挺一下啊，要挺一下，就像什么？就像我在运动我在运动，我在深蹲我的腿很酸，那是靠怎么样？靠肚子这个躯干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这个躯干来帮忙这肚子顶一下用肚子来顶一下来，回归上水真咪咪咪嗦，所以这个咪很低，怎么样唱低？就是你肚子要帮忙，还有空气多一点，就比较下得去。来，从头，静静的你，含情也带泪，回归上水真咪停。好，刚刚这一行呢是男生叶若凡唱的，接下来换林秀琪的来，啦哆哆瑞。啦哆瑞哆啦嗦咪咪瑞哆，来唱一下啦哆瑞哆啦，再一次啦哆瑞哆啦，我无怨天，我无怨天，怨有2个音，所以第一个字呢这个瑞你就念完了，那这个哆怎么办？弯，这个哆你就念它的这个韵母安弯。我无怨天，将我交予你，将我送予你，我送予你，都有滑音，请带进来。嗦咪咪瑞哆，我们唱歌谱的时候，这个滑音不用唱，可是唱歌词就要带进来哦。将我交送予你，将我送予你，在这个地方正好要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大家有听到我在唱的时候，有时候会唱错歌词，对不对真是糟糕，不知道是不是年纪有了所以只要唱错歌词、念错歌词或看错歌词，再唱第2遍、第3遍常常都错呢，那怎么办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应对的办法，就是我把我的游标，那像你如果手拿着歌谱，那就是拿着你的圆珠笔，一个字一个字给它吐过去，一个字一个字给它点错过去。像我就是将我送予你，我差一点又唱高火力，不过就紧急刹车，赶快上火力，对不对？再来一次，将我送予你，将我送予你，一个字一个字吐过去，那我就是多唱几遍，让他这个深深的有印象，那这样就比较不会错了再来，我无怨天，再一次，我无怨天，那我无怨天，对不起，错了，所以多练习几次来。我无怨天，再一次，我无怨天，将我刚送予你，将我送予你，我无怨天，将我送予你。好。接下来，我求你心心相随，瑞咪嗦咪瑞哆瑞二，来，瑞咪嗦咪瑞哆瑞二，我求你心心相随，心心相印这2字要闭口我求你心心相随，来，我无怨天。将我交予，又搁交予你来，搁一摆，我无怨天，将我送予你，我求你心心相随。好，这个我下一句呢刚才第1行是男生，第2行是女生林秀琪，接下来又换男生男生唱完女生唱，女生唱完男生唱嘛，接下来又换这个是谁叶若凡呢叶若凡呢他这个胸随的随只有2拍，第3拍的后半拍要唱哇咪嗦嗦嗦咪啦嗦嗦咪，
一二，咪嗦嗦嗦咪啦嗦嗦咪，我一生愿对不起，愿对不起，对不起有附点来，我一生愿对不起，愿的要记得要闭口啊，来我来。我一生愿对不起，咪嗦啦啦哆哆啦嗦哆啦，咪嗦啦啦哆哆啦嗦哆啦，小花莲喷过日子，小花莲喷过日子。啊，这个日子啊，日子的子呢有半拍，两个字，两个音哆啦啊，后面有延长一拍，所以日子的子有两拍，一拍半。那后面呢，我一心爱换这个林秀琴，那也是一样，后半拍在下歌啊，来我从我一心来。咪嗦嗦嗦咪啦嗦嗦咪，我一生愿对不起，小花莲喷过日子，嗦哆哆哆啦哆瑞咪二，嗦哆哆哆啦哆瑞咪二，我一生中有一过妻儿。我一生中有一过妻儿，瑞哆瑞咪咪瑞哆啦哆二停，瑞哆瑞咪咪瑞哆啦哆二停，因为爱你无有一二停停停停，哎，这个无有一两拍啊，后边。要休息4拍来，因为爱你无有一二停，一二三，哎，安尼主歌唱完了，来，接下来呢，我们就正式进入副歌。副歌通常是几首歌比较高亢的地方，我们来看看有多高亢呢？嗦嗦嗦咪嗦，啦啦啦嗦啦，情无啥日心，可比万长青青。有个公语口啊，哎，要闭口来念一下，万长青。万长青答对了，来，情无啥日心，可比万长青。啦啦哆哆瑞哆啦嗦二停，啦啦哆哆瑞哆啦嗦二停。我有坚定的心意，这个我有呢是一个切分音啊，我用红色框框把它框起来，对不对？啦啦啦啦要快，啦啦，因为那这个中间这个拉呢一条线。两头的拉跟哆都两条线，所以两头短，中间长。中间既然长，那就是要唱长一点嘛。啦啦哆哆瑞，啦啦哆哆瑞，来跟我们一起来，啦啦哆哆瑞，啦啦哆哆瑞，对，来啦啦，我们继续哦，啦啦哆哆瑞哆啦嗦二停，我呜我呜呜，哎，呜有两个音，啦啦哆。我有后面还有一个哆呢，我有坚定定有滑音，我有坚定的心意二停，我有坚定的心意二再一次。我有坚定的心意二停，咪咪咪瑞咪，啦嗦啦嗦咪，咪咪咪瑞咪，啦嗦啦嗦咪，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花圆圆月娘的月，月圆月落时，时有滑音，瑞咪。月圆月落时，时瑞咪啊，从瑞滑到咪，月圆月落时，啦嗦啦嗦咪，花无百日水要附点，花无百日水，花无百日水，水也有滑音了，来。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瑞咪嗦咪瑞哆瑞二停。
唔知你敢会离开啊？来。头前呢，情无三日新，可比万丈深。我有坚定的心意，这是男生唱的啊，我真有标注哈，大家要注意一下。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唔知你敢会离开啊？这就林秀琪的啊，林秀琪唱的，来，唔知你敢会离开？瑞咪嗦咪瑞哆瑞二停，唔知空一口啊。请要闭口，唔知你敢会离开，敢会。通常我们平常不太注意这个空音口啊，这个字啊，你讲话是无啥会注意，但是你唱歌都会感觉足济空音口啊的字呢吼，啊拄着空音口啊字一记要闭口，唔知你敢会离开儿，唔知你敢会离开儿，好。接下来呢，这就是个对唱了。头前这句女生唱，后边一句男生唱。女生先来，嗦啦哆听瑞哆瑞咪儿，嗦啦哆听瑞哆瑞咪儿，心爱的，心爱的你，来再一次来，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第二。头一句心爱的，心爱的这个的有滑音带进来。第二句这个心爱的你，这个心呢，前面没有休息半拍哦。心爱的，心爱的你不心爱的你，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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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不是，要有滑音啊，滑音带进来。来，心爱的，心爱的你，好，换男生的，咪嗦啦，哆瑞哆哆啦，哎，有发现吗？从这里我们就可以印证，男生的音域比女生高，为什么？你看女生低多了，男生比较高呢，嗦啦哆。瑞哆瑞咪儿咪嗦啦，哆瑞哆哆啦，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的一样哦，有滑音。好，来，我们从女生来接男生来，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的，心爱的你，二停，好。接最后这一句，两个人要合唱来，嗦嗦啦嗦嗦咪瑞，咪瑞咪瑞哆二三，嗦嗦啦嗦嗦咪瑞，咪瑞咪瑞哆二三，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想啊一拍，然后停半拍，你的暗有两个音，暗暝有滑音，拉哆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一二三。哦，这个米有两个小节，好，来再一次来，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好，唱到这里呢，我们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8小节要反复，反复从哪里？哦，反复记号在第1小节的前面，所以要从头反复了哈。啊呢，我们又唱到呢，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2、3，第二次暝只有3拍，然后就要怎么样？就要蛇扭啊，要蛇扭，蛇扭要从哪里？从副歌啊，景某三里新来，好，来，我们来把谱拉好。哎，我们拉到最前面，因为我们要从最前面反复啊，来，那反复呢，哈，反复，等一下我们还要唱副歌。刚才我们已经一句一句的啊，逐句的给大家代唱。啊，来，那我们现在就来唱第2遍啊。等一下，谁扭唱后面的半遍？那我们因为我们要唱时间有限嘛，唱到大家不熟的地方或有问题的地方，欢迎举手，我们就中断来继续再讲解一下。来，亲近的你来，亲近的你来。
深情的你，暗情也带泪，花开相随迄真美。好，迷又下不去了，对不对？啊，我们要这个迷啊，因为我为了要尊重那个版权的哈，音乐的版权，所以我没有使用音乐伴奏。那没有使用伴奏呢，下歌有时候会低了一点点。那这个米呢哈，因为有滑音啊，米。那刚刚有说过哈，咪因为很低啊，这个咪很低，这个嗦就已经低了，咪更低。那请大家空气多一点好了，我们在一起或者高一点点好了。深深深情的你来，深情的你，暗情也带泪，花开相随迄真美。我无怨天，将我送予你，我求你心心相随。我一生愿对不起，烧火莲喷过日子。我一生总有一过痴，因为爱你无有一儿。停，这副歌，情无啥日心，何必万长情？我有坚定的心意儿停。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不知你敢会离开儿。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的，心爱的你儿停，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儿三，一二三，第二次咪只有3拍，然后我们就要接情某沙的心。好，我们最后一句来接来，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二三，我情无啥的心，可比咱长情。我有坚定的心意二停。月圆月落时，花无百日水，不知你敢会离开儿。心爱的，心爱的你，心爱的，心爱的你，停，轻轻唤你想。你的暗暝停啊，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这个。来，花开迄一暝，这首歌不长呢，哈，你看我们看一下我写的歌谱哈，总共也不过34小节，而且还包括反复的这个我写反复的这个小节，所以事实上呢只有33小节，还真的是短短的哈，再加上它是3拍子哈，感觉很有 feel 啊。足好听的啦哈，这首歌呢，尤其是这个叶林秀琪跟叶罗凡的声音，足嗨，听起来足嗨哈，很这个声音非常登对啊，这首歌呢哈，个短短啊呢，个好唱啊。大家跟来个练习起来啊，唱好些就会当那卡拉 OK 伴唱机拍开就会使唱啊哈，还是甲好朋友斗阵的时阵就来唱看卖，来花开迄一暝。今仔日就甲大家介绍到这，欢迎大家吼伫影片啊，然后大家看一下吼，这个咱比如讲你伫 YouTube 看我影片，我影片下呢都有一个超级感谢哈，特别感谢，请那个气落去啊，给岳云老师抖内啊，给岳云老师赞助了哈，10块不嫌少啊，那个不管您给我。超级感谢是多少钱？哈，都非常的感谢啊！那有大家的支持啊，不管是行动上的支持呢，哈这个还是给我抖内啊，都有大家的支持，这个影片才能持续不断的啊，给大家制作新影片啊，好歌的影片哦。同时呢，哈，我常常利用在教室上课的时候呢，哈，把我唱歌的这个示范的这个音乐呢也录下来，然后就贴到短影片那里跟大家分享啊。那就等于给大家示范演唱了哈，欢迎大家哈点阅啊。好，如果你喜欢我的教唱，记得要订阅哦而且要打开小铃铛，这样我有新影片出来的时候就会有自动通知您。感谢您今天这首
花开迄一面，都甲大家介绍到这，来，我们下次再见，拜拜。